欢迎收看客家英文，我是 Wilson Lee。 我们今天介绍陈勋彦的 And I Who I Am。 好，那谱呢是打三和弦呢，为了方便大家呢弹唱。那如果你是玩乐团的部分的话，那我们吉他手的部分其实我们可以弹 Pop， 因为它这首歌是一个很摇滚的一首歌。我们今天比较注重在左手的部分，因为左手有几个动作呢，我们需要稍微讲解一下。那不管是弹唱或是简单是乐团吉他手伴奏，你都可以用得到。我稍微和弦讲一下 power chord 位置的部分。那 power chord 是什么样组成的？上角有个连结，大家可以点进去看一下。好，那 power chord 呢，它的压法就是，我们看如果第一个和弦它是以 G 为例子哦， G 的话食指呢在第六弦的第三个哦，无名指呢在第五弦的第五格，那小拇指呢在第四弦的第五格。power chord 都会一直呈现这个形状，只会移动你的手指到不同的位置去哦。因为它就是组成音的形状，就是长这样子。G 之后呢，我们看到有 F， 那我们就往前移。好，这个就是 F 的位置，因为食指我们就找到第六弦的第一个是一个 F。好，所以我们也很快找到降 B、降 E， 好 ，D， 好，升 F 的位置。好，那我们讲第一个节奏要分布在主歌还有 pre-chorus， 可以看到它右手会做一个闷音的弹奏。容易遇到的问题就是不知道怎么样让这个闷音弹出声音。大家常常会用过多的力量把你的手放在弦上压住弦，导致声音出不来，或是变得声音很奇怪。其实只要用你这个手的侧边的这个肉的部分呢，轻轻的触碰在你的弦上，温柔轻轻的哈触碰在弦上。比如说你在弹奏的时候，你的 pick 呢，假如说你压的是六五四弦，那你一定要弹到六五四弦上。好，那但是这首歌呢，还有一个比较难的地方，因为它这首歌呢，它弹奏听起来是有点跳跳的感觉。其实它是一个断奏的意思，左手呢，其实呢就跟切音的时候那个感觉很像。我们先来分别一下切音长怎么样。切音呢，其实听起来像这样，哦，后面这个动作，这个就叫切音。可是断奏会听起来像这样，好，弹完之后放松，让声音断掉，不会有延音。如果你弹下去，是有延音的，但是如果弹完放松，弹完放松，它就会变成一个断奏，就会有点跳跳的感觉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把两个动作结合在一起，右手的这个闷的动作，加上左手这个断奏的部分，那就可以达到它这个节奏的效果。如果我没有做这个断奏的话，听起来会变怎样呢？它声音是连贯的，可是因为我们听到它原曲其实有点断，有点跳跃的感觉，所以才会想到，它是做这个断奏的手法。两个手的技巧呢，建议分开练。好，那第二个的节奏呢，是我们谱上右上角所写的这个节奏。谱上的完整节奏呢是下下下上上下下下上，可是在它的歌里面其实有做一个抢拍的动作呢，所以呢听起来就会变成下下下上的那个上的时候就要换和弦，会听起来比较像这样。下下下上上的时候就要换到下一个和弦，所以我们要把虚线在第二拍的后面那个16分音符他们之间把它切开来。那所以在那个地方的时候呢，大家要去做一个换和弦的动作。所以我们听一下会什么样的感觉哦。影片就分享到这啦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可以按赞订阅分享，我们下次见。